好字啊，好字！那边看走。哎呦，真不错。哦，让一下，真不错呀，让好啊。洪氏宗祠谁家的？该是洪承畴吧？洪承畴本是明朝将帅，因为太宗所擒而降清，在领清军入关南下中，立下了汗马功劳。该是他的后人为其立宗祠的日子吧？献丑了。啊，谢谢。不客气，谢谢。哎呦！陆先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两朝大利，他年何以别清明？我敬你才高，才请你为先父宗祠立联，你却写这张。我这是据实而写，你要是不喜欢就算了，在下告辞。陆坚，怎么？你这写的是反联，我要带你去见官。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来人，给我拿下！好联儿。这位小友高姓大名啊？你别管，我看先生的这个联儿写得很好呀。暂分会重阳，难道重阳你不拜祭你的父亲吗？两朝大利，洪将军却曾是两朝，有何不妥？可他写的是何以别清明，又如何？重阳对清明，公正之极。可他不是这个意思啊！就算他是指明清二朝，又怎样？洪将军却曾忠于明朝，只因崇祯无道，他弃明投清，这是人所共知之事，又如何不能挂齿？你不敢提，不愿提，反倒显得心虚，以为洪将军的出身是耻辱，这是你背祖忘宗，为领尊父身教之意。还有，你身为汉臣，却以文字治他人之罪，实在是狐假虎威，可憎，可恶，可耻之极。好。老爷少爷，菜上齐了，请慢用。陆先生，龙儿以茶代酒，敬你一杯。哎呀，谢谢，钟儿也敬您一杯。谢谢。曹寅也敬先生一杯。好。小月呀，也敬先生一杯。哦，谢谢，谢谢，干。先生刚才一联确实一绝，可谓语带双关啊。看小友衣着，也是满人，难得有此度量啊。玩笑而已嘛，无伤大雅。哎，现在的满人，如果要是有你一半的度量，大清也不至如此啊。先生为何发此感叹？人不如鸟兽，虽然有高墙深池、立法严刑，亦不能尽其心也。朝臣不知，越是高压前民之口，民越要宣而后快，这就是高压下之反弹。对呀，龙儿的马厩也常让龙儿做这做那，什么举止有度，吃饭有度，说话拉屎还要有度，什么度来度去的，烦死了。反正龙儿的马厩让龙儿做什么，龙儿就偏不做。有意思，有意思。可是家事不比朝政，朝廷不压不行啊。
你能说说为什么吗？说其元素亡，乃因以少之多，没言加重之，否则国之可定，国债可偿，实为大清之见啊！错，错，错！愿闻先生之高见。满清入关，以满人之寡治汉人之众，以立国社稷之浅治汉人千年文化之精髓。说前，只有大元为之，故现朝臣多以元肃王为敬，而先帝顺治爷和安亲王，则以为大元是因为高压治之，不顾华夏之始，以猛制汉，致使社稷不能融合而亡，所以提倡汉化，以汉人忠君爱国之道整合大清之国。那很对呀。也不对。怎么不对？不是不对，而是对谁不对？对呀，很不对呀。你说。不是怎么不对，而是对谁不对。那到底是对谁不对呀？对八旗不对。好，说得对，继续说下去。我不说了。顺治爷以汉治汉，重用汉官，可无形之中却触动了八旗的利益，所以引起八旗满臣不满，要议汉臣而复祖典，重掌朝政实权。你们两个人只说对了一半。那另一半是满人为什么入关？救明朝百姓于水火。这也是你们的马嬷告诉你们的吗？那是什么？人之急欲者思利，满人入关是因为中原物阜民丰。八旗中不少人以为，既然不知道能在中原待多久，何不尽情搜刮，待他日被赶出关外，好留作享用。于是说明满人根本就没有和汉人共治天下的想法，全地强占汉人田地，以高压钳制汉人之言行，足以说明是汉人百姓方面也以为满人不能长治中原，他日一定会被赶出关外，所以对满之治、清之臣总是留一手，表面上唯唯诺诺，其实他们心中自有主张。这就是大清不定之正也。真是听君一席话，胜读万卷书啊！先生才识过人，拙见真知，令中儿茅塞顿开，佩服万分。哎呀，我真是不敢当啊！别看你们年轻，可刚才你们说的话都是大人也不敢言谈的国事啊，足见你们的胸襟不凡呐。哎呀，我陆建能结交你们这样的小友，感到十分的荣幸。来，陆某敬各位小友一杯。陆先生请。请。陆先生，小月呢也有一事相询。请说。刚才听陆先生的言下之意，安亲王所做的是对的了，是吗？国之大同，为民和谐共处，这么说，他的治国之略就是对的了。好，那小月呢也敬陆先生一杯。哎呀，月姑娘，谢谢你。来，干。少爷，我看我们……陆先生，时候也不早了，龙儿要告退了。只是酒逢知己，龙儿还想多领教益，不知陆先生可愿赐教？哎呀，荣幸之至，在下家住水井胡同，如蒙你们各位不弃，他日我一定道侣相迎啊。好，明日午时，
我与钟儿再访陆先生。好。哎呀，次李兄，文康贤弟，累你久等了。哎，你我是同乡又是同科，相识多年，何必客套？坐坐。上菜吧。哎，好嘞。次李兄清简了，一定是朝务繁忙吧？哎，一言难尽呐。奏销案、通海案等等等等，实已令愚兄心力交瘁呀。哎，整者是江南文子，攻者其实是你们朝中汉臣呐。没错。哎，眼下正是朝廷用人之际，以贤弟之才识，若能为国报效，定能有所为啊。哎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你应该知道在下不是为官之才哟。哼，贤弟品行清高，爱野鹤于山间，冷眼于世情，不喜为世俗所累吧？也不尽然。嗯，在下以为，清之统治，不见得长久吧。眼下正是天下太平，国泰民安，贤弟之想法恐怕已不合时宜。君子之政啊，在服其人心，不在服其人口。这2年，四辅臣以朱批之权打压言论，日久，恐天下必乱。因此，更如贤弟这般有识之士，不尚空谈，投身以定国。君非君，则天下不能息其乱；相非相，则君不能保其国。主少国疑，四臣专制，你们这些汉臣，又能如何呢？贤弟，好，来喝酒，来，干！次李兄，没有我们这些江南文士吵吵嚷嚷，也显不出你们汉臣在朝中的地位呀。你我就各司其职吧。啊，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好，来。哎，此次贤弟进京，不知有何际遇啊？哎，对了，我今天遇到2个少年，实乃平生一大快事啊！哦，如此得贤弟一赞，此2子定为非凡之才呀！到底是谁呀？哎呀，在下也不大清楚。一个叫龙儿，天资聪慧，气度非凡呐；另一个像是随从，叫钟儿，也同样的聪慧。这2人，一个是锋芒毕露，一个是深沉内敛，如汉时吕亮，人中龙凤，他日必成大器呀！龙儿和钟儿，怎么，次李兄也有所耳闻？哦，没有，来，接着喝，接着喝。好，来。今天我为几位小友特意下厨，备了几样江南家乡的小菜，你们可不要见闲呀。先生，你要这么说，那我们可就真的见闲了。哦，没错，我们要吃的不是菜，而是人。对，我们吃的是人。你们要吃我呀？啊？民之以食，菜为末，人为主。倘若谈得不投机，纵然是山珍海味，也吃不出其香；倘若谈得投缘，则青菜咸鱼也能甘之如饴。有见地说得好啊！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出师的几位小友，这是龙儿、钟儿和莹儿。民安见过几位兄弟。龙儿拜见兄长，拜见兄长，拜见兄长。坐。这是我的儿子，叫陆泰，字明安。明君无道，气数已尽，
满清不入关，百姓也会揭竿而起。我给他取这个名字，就是盼着国泰民安。只可惜呀，先生以民为己任，令龙儿好生钦佩。江南文士虽越断朝政，但绝不是不忠。只是先生您并非忠于清，也非忠于民，只是忠于天下，忠于百姓。哎呀，你真是我的小知己呀！来，就为这句话，我自干一杯。陆先生啊，龙儿有一请求，不知道陆先生可否应允？哦，虽说我和你们几个只是萍水相逢，却极为投缘。只要我陆剑能做到的，我一定答应。你说吧。龙儿想拜陆先生为师，求先生收钟儿为弟子，也求先生收银儿为徒。好。自古良师难寻，可是好弟子更难找啊！你们不求我，我也正有此意呢。龙儿拜见师傅，钟儿拜见师傅，银儿拜见师傅。好，只要你们有心向学，我陆剑一定倾心相授。弟子们请起，坐。今天我太高兴了。好，咱们师徒煮酒论天下。好。我忠天下百姓，忠天下家父就是这样，百姓。狂放不羁，开心的就喝，不满的就骂。几位学弟见笑了。老师这才是真性情。不畏强权，不视权贵，好令人敬仰啊！密安，让你照顾老师，辛苦你了。密安自幼丧母，这么多年，我们父子相依为命。密安不才，从小多病，腿脚又不好，不能替父亲分忧，心里真是难过呀。我也是自幼丧母。可你比我要好，至少还有父亲在身边，有尽孝的机会。不像我，若是父亲病了，也不能。别说了，我比你们更惨。我的父亲不在了。听二位学弟这么一说，民安更要为父亲多尽一份孝心。民安，你是老师的儿子，我们彼此之间就是兄弟。以后你家里缺什么，尽管跟我说，我会尽到弟子责任的。民安谢过三位学弟。礼反其所自始，乐彰德；礼报卿，凡始也。好啊，皇上一字没错，皇上已经入中庸之道也。那既然如此，今天就早点下课吧。好，下课吧，下课吧。弟子告退。太皇太后驾到！孙儿向黄马嬷请安。参见太皇太后，参见孔公主。都请起来吧。谢黄马嬷。谢太皇太后。我已经好些日子没有过来了，王师傅啊，这两个孩子最近学习学得怎么样啊？回太皇太后，皇上近来非常勤奋，每在臣教授之前，已能倒背如流，臣亦深感欣慰啊。是吗？哎呦，我的孙子啊，你看你衣冠都不整，
这哪有人君之样啊？太宗常以人为鉴，见古见今，不见庄。哟，好，看来皇上是书读的不少啊，都知道引经据典了。皇上嘛，就应该是务正业的。那我想问问你，什么是治民之道？不用治。为什么不用治？利者，民之本，刚者也。故圣人治利，不治民。那如何治利？哼，也不用治。为什么也不用治啊？君师臣兮，龙为鱼；权归臣兮，属辩乎。如今辅臣辅政，朕治之则失臣，止之则臣无权，则君为鱼而属辩乎，则天下不得治。所以不用治，也不能治。好，好，恭喜太皇太后，皇上的学问是大有长进呐。那也是王师傅您的功劳啊。多谢太皇太后的褒奖。孩子们都累了，请他们都下去休息吧。是。玄烨告退。谢太皇太后。谢太皇太后。臣告退。皇上的学问真长进了不少，看来王师傅真下了不少功夫。那是王师傅教得出来的吗？那是那位陆剑教的。皇上真是天资过人，这才几天的功夫啊，学问就有这么大的长进。不过那位陆先生更是不简单呢。陆剑乃是江南名士，才高学富，就是生性倦狂，平时啊请都请不来的。既然他跟皇上有缘相遇，那就是歪打正着了。也就是陆剑，玄烨呢才服他。他现在说一句，就顶我说上1万句。就让他们偷偷地溜出宫去，跟他学一学，我看倒也无妨啊。老臣收到一份奏折，是江南巡抚朱国志所写，想请王爷和诸位臣工们参详一下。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朱国志所奏，说江南地方有一出戏曲，名曰《金莲院》，说的是潘金莲下嫁武大郎，却又去勾引武松的故事。我想这似乎在暗讽朝廷。这主少国疑，新君刚立，像这种事情是绝对不允许的，必须要严惩。这只是民间小戏曲而已，无非是娱乐取笑。况且武松的故事家喻户晓，这正所谓言者无心。依下官所见，此事不必多虑。怎么不必多虑？防民于口，胜似防川。如果我们要是不防微杜渐的话，这就等于姑息养奸，那些文人们势必就会肆无忌惮，大放厥词。到了那时候，我们朝廷的威严何在呀？朝威不在严，而在于容。有容则大，有容则大。不严惩他们，那些南蛮子就不知道谁是他们的主人。南蛮子，仁者不怒而威天下。这倒好，动不动有事没事恶语伤人，横眉冷对。色厉内荏，是莽夫所为。你说谁是莽夫？下官只是就事议事，谁愿意接着，谁就接着去。没意见。我告诉你，别在这儿指桑骂槐，有本事你今天给我指名道姓的说出来，谁是莽夫？
提介望夫。哼！好了好了，大家同朝为臣，有话好说嘛。好说？这还怎么好说啊？想必各位也没什么好说的了吧？在下告退。下官告退。好，写得好。你们几个写的都很好。读书贵在一个“通”字，融会贯通方为学问。如果只会背诵书文，那还不如不读书。这么短短的时间里，你们两个有如此的长进，实属难得呀。对了，老师。闻说，在议政王大臣会议上，鳌拜把魏一介的朝珠给拉断了。汉臣们又都拂袖而去。不知老师对此有什么看法？还有，这件事儿要如何善罢？善罢？恐怕这一扯，要扯出许多汉大臣的病来呀。难道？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众爱卿平身吧。谢皇上。其他臣服呢？回皇上，熊次履熊大学士，魏义介魏尚书，龚鼎子龚大人，孙听泉孙大人，还有几个汉尚书大人，他们都病了，都在家休养。都病了。诸位汉大臣集体称病，实在是不敢让人相信。倘若装病不朝，那么就是蔑视朝廷；如果是集体装病不朝，就有结党之嫌。皇上一定要彻查此事。敖大人，请不要过多的猜测。诸位大人都兢兢业业，现在抱病在家，我们应该加以慰藉。当他们身体康复，也好回朝为皇上办差呀。如果他们要是都有病，就让他们好好休息吧。反正这朝政由我们这些满大臣把持，也就够了，绰绰有余。没有他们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奴才叩见太皇太后，叩见孔公主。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你来的正好，这是云南给我进贡的八大大茶树的茶叶，你来尝尝。谢太皇太后，谢孔公主。敖大人不必谢我，茶是老佛爷赏的，四珍也想借光品尝一口，怎敢不付出一点劳力呢？哈哈，鳌拜，你听听，四珍的那张嘴呀，真是修炼到家了，可丁可卯，面面俱到，你说是吧？敖大人，尝尝吧。谢太皇太后。怎么样？鳌拜是个粗人，根本不懂得什么品茶，只知道这茶的确不错。什么不知道品茶？依我看，只要能分出好坏，那就是懂。其实啊，我最讨厌那些卖弄学问的所谓有识之士，什么明前几天了、夜行了、汤色了，唠叨半天，他就是不说好和坏。你看看，鳌拜多干脆呀！我就是喜欢你，直。汉人文士大多是如此，鳌拜也很讨厌他们。幸好四珍胸无半点学问，要不然也叫敖大人讨厌了。鳌拜不敢。好了，四珍，
不要跟敖大人开玩笑了。敖大人是巴图鲁，是我们大清国的第一勇士，怎么会跟大姑娘斗嘴呢？四真多言了。这八达大茶树，听说树有100尺，而且已有1500岁。树有1000岁，可是人只有100年的光阴。人活70古来稀，人一老呢，什么病都找上来了。你说天冷了吧，他就腰酸背疼；天热了吧，那简直就喘不过气来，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眼看着天儿又要热了，我想在天没有热之前，在病没有找上门之前，到热河去避避暑。好啊。看你有热闹的你就高兴是吧？鳌拜，这些年你辅助皇上理政很辛苦啊。这么着吧，你陪我去热河走一趟，咱们娘儿俩在热河也好好聊聊。谢太皇太后恩典，鳌拜戎马半生，栉风沐雨，早已经忘记了辛苦是什么。是啊，那倒也是。我大清的第一勇士，不是徒有虚名的。只是皇上现在还小，日后的路还长着呢。以后他还得多多的倚重你。只是我不想让别人说我是个冷酷的老太婆，把自己的大臣往死里头使唤。敖大人，您还是陪皇额娘玩几天吧，去吧。奴才谢太皇太后。只是现在朝中汉臣皆称病告假，朝务繁重。先帝命臣为辅政大臣，如果在朝廷这多事之时离朝而去，那么就是示弱于人，就会有负先皇重托，是大逆不道。恳请太皇太后成全微臣。那好吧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如果我还纠缠着你去，就对不起列祖列宗了。这个罪名我可担待不起呀。你政务繁忙，我不想耽误你，你回去办差吧。谢太皇太后。下去吧。奴才告退。来，几位慢用。哎，听说老佛爷把鳌拜招去，说是要带他去热河避暑。好啊，这很明显，老佛爷是想把鳌拜调走来调停此事啊。这回这帮满臣该知道了，士可杀，不可辱。对呀，不过在下以为他们不会就这样轻易妥协了。不妥协又能怎么样啊？连老佛爷都站在咱们这一边了嘛。是呀，老佛爷还是通情达理的。他不通情达理，又有什么办法？说到底，这是汉人的地方，没有咱们汉臣，他也管制不了啊。就不得不低头了。来，喝一杯。各位，敖大人，这深夜到访是否有什么急事啊？来，坐。敖兄啊，听说你到慈明宫去了一趟，回来以后呢，就人浮气躁。我们今天来啊，是特意来看望你的。那帮汉臣实在是太可恶了，现在连老佛爷都不得不依靠他们。如果老夫再退缩的话，那帮汉臣就更嚣张了。敖大人呐，不要动气，不要动气啊！不动气，
现在那帮汉臣们公然对抗，我能不动气吗？我们今天来，就是要给你消消气。消气？怎么能消啊？用书。用书？一本撼人心的书。老夫从来就不看那些南蛮子的书。当然不用你看，而是要让你来听。听？我这就找个人，让他说给敖兄听。万生嘉庆吴之荣叩见敖大人。我就是让他来给你讲故事的呀。吴之荣，把你状告的人和事都说给敖大人听听。敖大人，万生要状告湖州庄廷龙、南巡朱佑明及海宁查济佐，还有仁和陆建等18江南名士，私刻明史，诋毁朝廷，实属大逆不道啊！怎么回事啊？回敖大人，明史一书由庄廷龙撰写，查济佐、陆建等人列名参教。庄廷龙自知学问浅薄，所著明史主要抄袭朱国珍之明史，却补写了崇祯一朝，还撰写了大清崛起及一统之事，可却用的是崇祯之名号。那又怎么样？回大人，崇祯9年，太宗皇太极关外称帝，改国号清，改元崇德。庄廷龙之明史中却一直以崇祯为号，而非崇德，暗示其眷恋旧朝，有谋反之心。再者，他更把清兵入关、杀敌平乱之事记载成扬州10日、嘉定3屠，大有贬我清军靖乱之功。你称为罔顾黎民、屠城之举，实属大逆不道。晚生曾状告至浙江巡抚朱国志大人，惜朱大人不在衙内，其翻了却把晚生打了一顿，再赶了出来。晚生现在走路都是一拐一拐的，求敖大人伸冤呐！你有什么凭据吗？有。庄廷龙狡猾无比，当他知道晚生发现了这反书中的玄机，便命人把所有的明史都烧掉，意图毁灭证据。幸晚生对朝廷忠心耿耿，冒死抢到了这有关崇祯一朝的一册，当中只斥本朝之逆词，晚生都一一标明。混账！我们这几天不上朝，听说这奏折积压了不少啊。这样下去，恐怕会耽误朝政啊。朝政？哼，现在谁还顾得过来朝政啊？解铃还须系铃人，事情是他们惹起来的，他们不出面处理此事，我们绝不回朝。如若不然，我们这些汉臣今后在太和殿里还怎么站得住脚跟呢？没错。老爷，什么事啊？索大人、苏大人、鄂大人、敖大人登府来访。哦，请他们进来。是。四府臣登府来访，这到底为什么？我们称病辞朝，还是回避一下的好吧？不用。君子坦荡荡，我们避朝就是避朝，倒要看他们意欲如何。四位大人请。哎呀，魏天官，各位大人呐、不知魏天官的病况如何呀？啊，不行了，年纪大了。大夫说，这叫病风攻心呐，也就是心病。如果心情不能舒坦，便衣食无补，归朝无期了。魏天官乃国之栋梁啊，朝中缺了你这种干臣怎么行呢？再说了，法总有理，病总有方啊。今天敖大人特意为魏大人寻得良方啊。魏大人，鳌拜天性率直，
且行事鲁莽。前日堂前碎珠，实乃鳌拜之过，今日特向魏大人来赔个不是。敖大人，这等名贵朝珠，在下……这玛瑙叫龙眼珠啊，据说能够聚天地之灵气，化解一切不祥啊。这个还能够招财聚气，辟邪纳福啊。有了这个辟邪的朝珠，魏大人这邪风之气就不至可遇了。大家同朝为臣，都是为朝廷和皇上效力，该多多的亲近，同舟共济，为朝廷和天下尽力而已啊！既然如此，异介如果不收，就显得异介小气了。那异介就收下了。好，哎呀，还指望魏天官及各位大人能早日康复，早日回朝啊！哈哈，如今奏折已是积压如山，对于汉人民情，只有各位大人才能如此通透啊！我们在座的各位皆不如啊！以后这一切还都有望各位大人辛苦了。索大人言重了，我们必定赴汤蹈火，不负皇上和各位大人的重托。敬修兄，怎么回事啊？你们来的正好。敬修兄，这么着急的把我们叫来，有何要事啊？这是索尼今天送过来让我们处理的差事，你们看看吧。哎呀，苏大人这一招请君入瓮真是高明啊！话说在前头了，正事也交给他们了，他们言办不行，不办也不行。一招权在手，便把令来行。好啊，他们不是想揽权吗？那就把权给他们。英雄美女自古成一对，办不懂是非是与非。明月清的风，长夜相随，谁想谁，谁又忘了谁？一群沼泽。江水，为了爱，有人愿受罪，心好累，好累，有思念频频举起杯。寒光中，野玫瑰。醒了心又碎，为一口气想到尾，永不后悔。爱一个人，全身崩溃，眼泪太可贵，明知道心要碎，也不